你在二楼吗？我看到你对啊，我在二楼捡包包。了。我刚捡到路障9个，所以你要的路障被我捡走了。天哪，我有14个了，是但哦。没有跟你一样多。蛋糕可以吃吗？哎，可以吃哎。哪里？你我背要后吃，这东西可以吃。啊。拉出去，对啊。我要出去。这样可以免费吃饭。嗯，哎，重生了，怎么重生的？宝宝。宝宝，嘿嘿嘿嘿嘿，迷我你拿十四，到 BP14。可恶，没，先拿走了。我在看我刚刚打爆的玻璃，军队箱里面放夹子，好像这样子木头反而。木头增长的速度也不太快，好像真的直接伐木比较快哈。嗯，还是对啊，我之前真的收到太多那个木头道具了，搞不懂哎。那你要回家伐木我吗？收到一个夹子，好啊，你要回家当伐木工吗？好啊，好，我们回可是去。伐木一次是不是掉一个而已啊？对啊，蛮累的哎。蛮累的欸。我有听到枪声。我没有打枪啊，没有打枪，真的，我拿宝宝，好多宝宝，mini 十四，这边太多 mini 十四了，哦，升等了，我收集到15个警察包包，我升等了。警察包包也可以升等。哎 欸，拿，不是有拿到警察包包的时候，它会噔一声的吗？然后拿15个之后，它就升等经验值，有点像成就的感觉吧。僵尸头掉下来了，僵尸头掉下来可以干嘛？可以捡吗？好像不能捡啊。那僵尸头掉下来可以干嘛？对啊，这是九个绷带，快捡满一组了，62了，散弹枪是要一段距离打吗？62了，一组64啊。嗯哼，蛮多的。那个蛋糕一直没有回复哎。一直在弄，一直在弄。好啊，回去吧，好吧，走喽。走喽。那你要到门口，我们去门口吧。我在门口附近打僵尸。哦，真的，2级的散弹枪好像比较强。错觉了。你要不要到处用用看啊？对啊，在这里，你听到乒乒乓乓的声音，就是我在那边用。然后门口的玻璃被我打爆好几个。哦，升等也可以拿到奇怪的箱子。是哦，对，为什么没有？十等才有，我十等刚好拿到一个传说箱。不要拿了，你还是拿一下，是军箱哎、欸，这里面是金属，怎么会接？怎么会叫？绕着边边走。对啊，看到熟悉的路再回家。我有开灯吗？没有，太场面暗暗的。我想去体育馆看看你、欸。好哦。这么多天的胡萝卜应该收成。你想去收胡萝卜？那我先到桥上去收点东西。好啊，我去收那个胡萝卜。一个军人箱就一块布。
一块布，哇，胡萝卜长超多的。真的吗？我想看看。你要收没？长满的。长满，你收就好了。真的哦，这么好。我嫌麻烦。超满的。真的，好多胡萝卜。好爽。你也来收，我也来去收了。这一排应该是马铃薯吧，感觉。看一下宝宝。哦，48个胡萝卜，我的天哪！我已经两组了。这排是马铃薯吧？那胡萝卜。马铃薯是绿色的啦，我看不太出来，可能光影害的。嗯，这排是马铃薯，马铃薯就不收了，丢掉。马铃薯看你要不要收啊？马铃薯留给有缘的玩家收吧。好啊。哦，整片田都空的。对。我有三组胡萝卜了。我两组半，potato 好吃，丢掉。好啊，好了，我们回家吧。回家喽。剩三个，雪宝身上满满的东西。那我们差不多可以去三级了吧？到底三级可以啊？我找了很久，之前随便走，结果都只有一级。好啊，我跳上去。可能就要去到处绕绕看看吧。还是你要先去面对土匪吗？为什么要面对土匪？我只想捡东西啊。那之前军营是哪里发现的、啊？那个三级军营，好难得啊。对啊，都忘了。16.2K。16.2K 哦，我13.4K。灯，是走这里吗？对啊，不是灯了吗？我灯了哎、欸。才听到灯，他终于才给我灯。哦，原来有范围限定。叮。